婚礼在即，男友却去陪他的绿茶青梅，还指责我小心眼。让我不想失去他的话，就推迟婚礼。我反手拨通死对头的电话。今天结婚缺个新郎，穆先生要拼个婚吗？明宇，你到哪儿了？迎亲车队还有多久到？潇潇，小雨她真的发烧了，病得很厉害。宋明宇，今天是我们结婚的日子。小雨拍戏破点皮，我得去看看。小雨被黑粉寄了死老鼠，吓坏了，我去陪她。她发烧了，我得飞过去。宋明宇，我再问最后一次，今天11点的婚礼，你还能不能赶得回来？潇潇，我现在在小雨的剧组，坐车去机场都要3个多小时，根本来不及了。我们推迟婚礼1天，好不好？推迟婚礼？现在所有亲友要么已经到了酒店，要么就在启程的路上。你跟我说推迟，凭什么？就凭你宋明宇够渣够贱，还是凭他张宇够绿茶？我小心眼。我觉得你和张宇就该原地结婚，又何必祸害我这么多年？如果你今天赶不回来，那我们的婚礼就取消，我们彻底结束。李潇潇，我理解你吃醋说气话，但是我说了，我就是赶不回去。如果你不想失去我，那你就乖乖推迟婚礼。4年了，我看他们俩演了4年的恶心戏码，我真的累了。对，错的人是我，是我咎由自取，但是从今以后绝不会了。潇潇，怎么了？宋明宇那个狗东西又说什么了？别伤到你自己，我替你砸。他去陪张宇了。又去？今天你们结婚啊？这狗男人脑子有病吧？算了，潇潇，这婚不结也罢。等会儿让你爸好好同你爷爷说说，咱们李家的女儿受不得这种委屈。对，我这就去让人通知亲友，婚礼取消。谁说我不结婚了？结，这婚必须结。潇潇，你没发烧吧？宋明宇都跑去陪那个绿茶了，你跟谁结啊？今天我可以失去爱情，但我绝不能失去尊严。李家丢不起这个人，这婚我必须结。沐晨，穆氏集团少东家，我生意场上斗了3年的死对头。他曾半开玩笑的说过，如果我嫁给他，咱们就不用当死对头了。可是，他真的会答应这种荒唐的请求吗？喂，潇潇？对，是我。大周末的，稀客，有何贵干？我今天结婚缺个新郎，穆先生要拼个婚吗？他一定觉得我是个疯子，跑来消遣他的吧。你若不愿意，那就算了，打扰了。我愿意。你答应了？但是先说好，我沐晨绝不当呼之即来挥之即去的工具人。什么意思？我沐晨结婚要的是一个真正的妻子，至少能躺在我的身边，让我感觉到有血有肉，有温度，你懂吗？和这头凶悍的野豹做交易，无异于与虎谋皮。但现在，他是我唯一的救命稻草。成交。痛快。那我现在需要做什么？中午11点之前到宏盛酒店当你的新郎。还有，我们需要一间能够撑住场面的婚房。好，这些都交给我，我保证一定让你这个新娘子满意。潇潇，你刚刚叫他什么？
沐晨，是你经常念叨那个生意场上的死对头沐晨？是的妈，就是他。那怎么行？他不是你的死对头吗？他会不会是故意看你笑话，趁火打劫啊？会不会？阿姨有什么不行的？穆总可是顶级高富帅，商业界的定海神针，比宋明宇那个朝三暮四的软饭渣男强了10000倍。行啊，姐妹，这回眼光绝对毒辣。眼光准吗？不过是一场各取所需的交易罢了，无所谓，只要这场戏能继续唱下去，不让李家沦为全城的笑声，一切代价我背了。化妆师，继续化妆吧。好。一家子极品，打了小的来老的，准没憋什么好屁。别理他们，挂了吧。不，我要看看他们宋家到底还能无耻到什么地步。潇潇啊，不是阿姨说你，明友刚都跟我说了，不就是推迟1天婚礼吗？你闹这么脾气干什么？宋太太，这是闹脾气的事吗？请柬发了，酒席定了，亲友都到了，新郎跑去照顾青梅竹马，你觉得这叫小事？小雨那孩子可是我们看着长大的，明宇把她当亲妹妹，妹妹病得那么重，当哥哥的去照顾一下，怎么了？你这孩子就是太缺乏容人之量了。什么鬼话？明宇他实在赶不回来了。作为长辈，我好言劝你一句，赶紧通知酒店把婚礼推迟到明天。如果你执意不推迟，今天婚礼上没有新郎，当众丢人现眼的可是你和你们李家。到时候我们宋家一个人都不会出现。宋太太，您大可放心，今天的婚礼如期举行，绝对不会延迟半分钟。你不识好歹！我告诉你李潇潇，我们宋家一代代的儿媳妇，那都是乖巧听话。你想要嫁入我们宋家，就你这个好胜好强的心思，今天必须给我学着服软，改一改你那大小姐脾气。嫁入你们宋家，您怕是还没睡醒吧？带着你那个中央空调儿子去做你们的春秋大梦去吧。骂得好，这老妖婆，我早看她不顺眼了，真当自己家有皇位要继承呢。宋明宇，你们一家人以为没有你，我就只能沦为笑柄。今天我倒要看看是谁让谁难看。怎么回事？谁家放鞭炮？这都没人迎亲了。潇潇，快准备好！二婶，怎么了？这鞭炮声……哎呦，我的傻闺女，新姑爷来了！楼下好长好气派的迎亲车队啊，你二叔都已经下楼去迎接了。沐晨，他怎么会来家里？我不是让他直接去酒店吗？短短2个多小时，他居然调动了如此恐怖的资源，这就是穆氏集团的实力吗？潇潇，穆总简直帅爆了！这排场把宋明宇秒成渣了。来，快穿鞋，咱们可别让新姑爷久等。我明明让他去酒店的，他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哎呦喂，亲家母，你这皮肤是怎么保养的呀？看着比我还年轻。您过奖了。我家沐晨来之前就说媳妇儿如花似玉，我今天一瞧，果然是花容月貌，名不虚传。哎呀，潇潇，简直仙女下凡，我儿媳妇真好看。伯母，您好。这孩子怎么还喊伯母呢？该改口喊妈啦。妈，您高兴归高兴，收敛一点，别太生猛，把我媳妇儿给吓跑了。借过一下。沐晨，你到底在搞什么鬼？我不是让你直接去酒店吗？你带这么大车队来就算了，而且为什么连你父母都惊动了？李潇潇，我刚才在电话里说得很清楚，我是来结婚的。那也不用搞这么大阵仗。我和沐晨大学同学4年，
毕业之后，从我接受家里的生意开始，当了3年的死对头，相识7年，我早该想到他轻易招惹不得，有种羊入狼口的感觉。我来就是为了接上我的新娘去酒店。怎么，害怕了还是生气了？我只是不习惯脱离掌控的事。喂，李潇潇，我说了，结婚我没问题，但是我拒绝当一个偷偷摸摸的工具人。你要面子，难道我就不要？我如果孤身一人直接跑去酒店顶包，那我身边的人该怎么看我沐晨，又该怎么看你李潇潇？既然要演这出戏，既然要打烂宋家的脸，那我们就把排场做到极致。我要让全城的人都知道，你李潇潇嫁得风风光光，嫁的是我沐晨。他说的对，他不仅给了我台阶，还用最顶级的排场帮我把掉在地上的尊严捡了起来，镀上了一层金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不过是各取所需。老婆大人，我们是不是该出门了？再晚去酒店的时间就有些赶了，可不能耽误了良辰吉日。叫谁老婆呢？这个家伙入戏还挺快。走吧。我们这里的习俗，出娘家门要新郎抱上婚车，可我万万没想到，给我浪漫公主抱的，竟然是我大学4年的死对头。你力气还挺大。怎么，怕我摔了你？这家伙凭一张破嘴能把人说死。我一直觉得我和他的梁子是从大一军训时结下的。哎呀，这水壶好紧，我都拧不动了。军训太累了，水壶又重，我帮你拿着吧，我力气大。李潇潇，你是不是手断了？沐晨，你干嘛？这回拎得动了吧？那什么，我去那边看看。我的甜甜爱情就这么被他掐死在摇篮里。毕业后在商场上，我们也经常抢生意，气得我想掏他麻袋。看什么？是不是突然发现我比宋明宇帅多了？少自恋了。可是，偏偏是这个我最看不顺眼的家伙，成了眼下唯一能解我困局的人。这孽缘啊，还挺神奇。这新郎不对吧？这位可比宋明宇高多了，也帅多了。你们没发现宋家的人好像今天一个都没来吗？李家这是在搞什么？潇潇临时换新郎了，真刺激！司仪，话筒给我一下。大家好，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沐晨，是李潇潇的先生。今天非常感谢大家能来参加我们的婚礼，见证我们经过重重波折，终于拨开乌云见月明的爱情。你这张嘴是真敢说？什么拨开乌云见月明？我们明明是临时拼凑的。各位亲朋好友，今天我们见证了一对欢喜冤家的终极结合。漫漫7年爱情长跑期间，或有配角出现，却不过是见证彼此真情的调和剂。事实证明，有情人终成一家人，配角只是陪跑的小丑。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祝福沐晨先生和李潇潇女士。你连司仪的台词都临时更写了。宋明宇那渣男不配当主角，我这是在帮你出气。这家伙是真能来事儿，不知情的人还真以为今天的主角从来都是他和我，压根儿没宋明宇什么事儿。幸好宋家人今天没来，否则听到这些词儿，非得当场气晕过去不可。原本我和宋明宇准备的那些小惊喜全都作废了，好在沐晨这家伙是个社交强人，硬是把尴尬的场面弄得浪漫又搞笑，这一关总算混过去了。接下来到了最神圣的环节，请新人交换婚戒。你这是什么？这不是那套戒指。
这么大的钻戒，这至少有10克拉吧？没了！这长腿又有钱的大帅比宋明宇好10倍。要是我也看不上宋明宇啊，果然是陪跑的配角。这尺寸怎么会这么合适？随便表示一下就行。时光划过指尖，白纱在风中轻旋。你说过的每个誓言，都在心跳里沉淀。这一刻时间搁浅，永恒在眼中凝结。潇潇啊，你这新郎找的可太好了，比之前那个强100倍。对了，你们婚房在哪儿啊？带我们去参观参观，沾沾喜气呗。对呀，去看看，让我们也开开眼。穆总的婚房肯定不一般。当然没问题，欢迎大家。等会儿跟着我们的迎亲车队一起走。你疯了，沐晨，你疯了吗？为什么要答应他们？我们根本没有准备婚房，等下怎么收场？别担心，你到底想怎么做？这也太气派了吧！布置这里的人才刚走。这明明是我之前和宋明宇拍的婚纱照单人部分，怎么会和沐晨的西装照完美合成在一起的？这婚纱照拍的真好，男才女貌啊！你是怎么做到的？你简直是临时救场界的天花板！超能力，有钱能使鬼推磨，超能力，我今天算是彻底信了。啊，累死我了，脚趾都不想动一下。说实话，那张婚纱照你到底是怎么弄到的？我说是宋明宇给我的，你信吗？什么？他给你的？他为什么要给你？你猜？不说就算了。那个，我想我们还是先一个人睡比较好。你是说新婚第1天就要分居？可以吗？当了这么多年死对头，我太了解他了。想赢他绝对不能硬碰硬，必须懂得适时服软。3天，能不能？不能。我警告你，李潇潇，你做人最好有点良心。看来这家伙也不是那么难应对嘛。别想着过河拆桥。你就睡这儿？你干嘛呀？睡觉。我不是说了，我想自己睡吗？你现在不是自己睡着的吗？难不成我抱着你睡了？你简直是强词夺理。我的意思是，我一个人睡在这间房间，你去客房睡。你休想！你李潇潇好强，你要面子，我就不要了。本来今天临时当新郎，我已经算是先斩后奏了。我父母乃至全家，好不容易还是选择信我，不问缘由的全程配合，给你撑足了场面。你现在过河拆桥，就让我去睡客房。万一他们明早知道了，或者发现什么端倪，我怎么说？
说我新婚之夜被老婆赶出来了？他说的好像也不无道理。毕竟今天如果没有他那般顶级的排场救场，我李潇潇不仅成了全城的笑柄，李家的脸面也会被踩在脚底下。可是就3天，我们之前不是说好了？宋明宇，潇潇，我现在准备登机了，2个小时后你来机场接我吧。他怎么能这么理所当然？就好像他抛下我们的婚礼去陪张宇，只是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。他从来不觉得他有错。宋明宇，你没失忆吧？潇潇，都是我不好，我不该抛下你，我道歉还不行吗？我还特意给你带了礼物，就当补偿你了。听话，别闹了。宋明宇，今天我已经结婚了。乖，宝贝，你就别置气了。我和我们家都没人出现，你结什么婚啊？一个人拜堂吗？是，你和你家的人确实都没有出现，像个缩头乌龟一样躲得干干净净。潇潇，你说话别这么难听。婚礼是我和我家大力操持的，你们家出过一分力吗？就连你今天不能出现在婚礼上，你们家也没有想过推迟婚礼该如何跟满堂的宾客们解释。你们就没有想过替我去处理这个烂摊子，就只用一个电话通知我，让我一个人去面对所有的嘲笑和难堪，让我推迟婚礼。不值得。宋明宇，这个世上不是只有你一个男人。你什么意思？李潇潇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你找谁了？我来。我和沐晨或许没有未来，毕竟这只是各取所需的拼婚。但是我非常肯定的是，对宋明宇这个渣男，我绝对不会回头。李潇潇，你说话，你是不是背着我找野男人了？说话！说什么？你是谁？大半夜的，你爱找谁去机场接你都行，不管是张宇还是王宇。但是你没资格使唤我老婆。谁是你老婆？王八蛋！你怎么拿着潇潇的手机？李潇潇呢？宋明宇，你给我竖起耳朵听好了，我的老婆当然是李潇潇，我们合法领证，明媒正娶。我们结婚了。宋明宇，你也别装傻，你和那个小网红的那点破事，你心里有数，以后别再打扰我老婆，否则不好收场的是你自己。李潇潇、沐晨，你们这两个这种垃圾以后少理。世界清静了。原本以为经历了昨天那种兵荒马乱的逃婚和拼婚，昨晚一定会失眠整夜，没想到竟然睡得这么沉。天哪，竟然已经9点多了！完了，按照当地的习俗，婚后的第2天我是要回门的，也就是要带新过夜回娘家。唉，我昨天临时跟着沐晨过来，除了这身睡衣，连一套换洗的衣物都没带。是我平日里穿的尺码，还是我喜欢的品牌风格？这是沐晨准备的。这个男人平时一副不可一世、狂妄自大的样子，竟然还有如此细心的一面。他怎么会对我的尺码这么了解？或许这几年因为我们在商场上处处作对的关系，我早就已经把沐晨死死的定义为一个很可恶的对手。我看到的永远只有他的毒舌，他的狂妄。我从来没有想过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。看来他也没有那么可恶。醒了，穿得这么整齐，这是要去公司加班？不是，你难道不知道吗？今天按理说我们要回门的。哦，这个昨天太忙，确实差点忘了。昨天婚礼上发生了那么大的变故，爷爷虽然当场什么都没说，极力稳住了局面，但心里必然是隐忍着不解和怒气的。今天这一回去，难免还要面临3堂会诊，好好解释一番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别担心，有我在。不过天大的事儿也得先填饱肚子，先用早餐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应付岳父岳母。
好吃了，你家厨师的厨艺也太好了吧！这手艺简直比米其林餐厅的还要赞。我这里没有厨师。那是谁做的？你老公我做的。你做的？你要是喜欢，以后天天给你做。我还会做很多其他的菜，中餐西餐都不在话下。这个我一直认为高高在上、杀伐果断、狂傲不羁的商业奇才，竟然会有如此居家烟火气的一面，这反差也太大了吧！这豆浆是现磨的？不仅是现磨的，黄豆还是我亲手挑的。穆太太，你完全可以相信，在往后的日子里，我能把你照顾得很好，比任何人都要好。我来收拾碗筷吧，总不能白吃白喝。你这么好看的一双手，洗什么碗？这些粗活，让你的先生来。不好吃吗？还好，今天不太饿。我真幸运，有这么一个漂亮又贤惠的媳妇儿，以后有口福了。同样是洗碗，宋明宇觉得我给他做饭洗碗是理所当然的贤惠，而沐晨却说我这么好看的一双手，不该碰这些粗活。想什么呢？这么入神？没什么，我什么都没想。你耍流氓！我去车上等你。喂，妈，我们正准备出发呢。潇潇，先别管那些虚礼了，你赶紧带小木回来。宋明宇的父母带着一帮亲戚堵在咱们家门口闹事呢。他们还有脸来？妈，你等着，我们马上到。你们家李潇潇就是个不知廉耻的女人，昨天才取消婚礼，今天就传出跟别的男人同居，她肯定是早就背着我们家明宇勾搭了野男人，这才是她悔婚的真正原因。不知廉耻的人是宋明宇。你说什么？你们这两个小贱人，竟然还敢出现！住口！你们宋家当老头子我死了是吧？敢在我的地盘上撒野！哼，老爷子，这事儿是你们李家理亏在先，我儿子不过就是有点事儿耽误了，你们就取消婚礼让两家难堪，我还不能骂两句了？好一个理亏！婚姻大事，只要他宋明宇不是昨天死了，就算爬也得给我爬着过来结婚。他倒好，跑去陪别的女人，把我们潇潇一个人扔在婚礼现场。现在你跟我说理亏的是我们李家，你们不仅没有半句道歉，还有脸上门理论，都给我滚，滚出去！行了，别说了，我们走。没有想到，他们李家一句道歉都没有，反而还倒打一耙。走可以，但是原本说好结婚后给两个孩子做婚房的那套海景别墅，必须马上卖了，分我们家一半的钱，这可是我的精神损失费。那是我们李家全款买的房子，凭什么给你们一半？你们宋家出过1分钱吗？凭什么？凭这是我们两家之前的约定，难道想赖账不成？你这人是掉钱眼里了吗？我家的别墅为什么要给你们一半？你们宋明宇是我们什么人？我们家是说过，潇潇结婚之后，别墅可以登记在他们小两口的名下，可是那是给我女婿的。我们家的女婿不姓宋，更不叫宋明宇，他叫……哎呀，光顾着吵架，这临时顶猫的新女婿叫啥名来着？沐晨。对，我女婿叫沐晨，是堂堂沐氏集团的少东家，根本不是你们家那个不入流的宋明宇。想分我们李家的财产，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！赶紧滚！你们绿了我儿子，还这么理直气壮！我一定要把这件事情揭露出去，让所有人都知道你们这些丑事儿，让你们在整个圈子里身败名裂！真是贼喊抓贼！有你们这样的父母，难怪养出宋明宇那种道貌岸然的渣男。李潇潇，你
别不识好歹！行了，别跟他们废话了。既然李家这么绝情，就别怪我们不客气。李潇潇，你就等着瞧吧，我绝对不会让你们好过。好，我现在出去。他这个时候去哪儿？穆总，你要的东西都在里面了。辛苦了。那宋明宇呢？带回去好好看看。拿着，这些东西我手里还多着，欢迎你们去媒体爆料。我也想看看，到时候究竟是谁会出丑。你少在这里故弄玄虚。宋明宇和其他女人的转账记录、酒店开房信息，这不可能！滚！别再让我看见你们！你拿了什么东西给他们？他们怎么吓成那样？没什么，只是一些能让他们闭嘴的好东西。这先前觉得他们就是势利一些，但是宋明宇好歹是个大学教授，文质彬彬，斯文温柔。我想着以后潇潇结了婚也不跟公婆住，也就没多想，小两口好就行。如今一看这做派，这种人家幸好我们潇潇没嫁过去，不然真要受一辈子的委屈。妈，都过去了，我已经看清他们的真面目了。妈说的对，潇潇值得更好的。对对对，多亏了我们阿晨。稍等一下。这是什么？过来帮个忙，拿一下礼物。礼物？我们回来的太匆忙，我以为沐晨跟我一样，根本没空备回门礼。他多会准备的。沐晨，你们俩手里拿的这都是些什么啊？爷爷，这个是我父母特意嘱咐我，一定要带给您的礼物。都是自家人了，还送什么礼？不用这么客气。爷爷对这个完全陌生的孙女婿谈不上了解，自然也没什么好感。沐晨要碰钉子了。也不是什么贵重的礼物，只是听闻爷爷平时喜欢品鉴好玉，正好我家这两个老古董，家里人也早就看腻眼了，就让我拿过来讨一下老爷子欢心。哦，玉。是啊，爷爷，还请您老人家给长长眼。玉里规则晶莹剔透，触之细润，好玉，真是难得一见的极品好玉啊！很高兴这块玉能入得了爷爷的眼。不行，这太贵重了，你还是拿回去吧。李家最珍贵的宝贝已经进了我穆家的门，区区一把玉如意又算得了什么？爷爷，如果您还认可我这个孙女婿，就还请收下这份薄礼。这副人模狗面的做派，我差点忘了他以前是个毒舌混蛋。好，你这孩子有心了。爸，听说您平时爱喝茶，这是我特意给您选来的上好大红袍。哎呦，这茶香，好东西啊！妈，知道您是个汉服爱好者，这支古典吊坠玉簪，我觉得特别衬您的气质。哎呀，这簪子太漂亮了，晨晨啊，你真是太有心了。这混蛋到底是怎么打探到我家人的这些爱好的？这也太玄幻了吧！爸，您尝尝。这大红袍讲究水温，现在的口感应该是最佳的。好茶，阿晨啊，没看出来你年纪轻轻对茶道还有这么深的见解。平时就爱瞎琢磨，能在您面前班门弄斧，已经很高兴了。哈哈哈，阿晨，你这步棋走得险啊，不过还是被我抓到了破绽。将军，爷爷棋艺高超，我甘拜下风。这一局我可是输得心服口服。一场下了2个小时，如棋逢对手，却在最关键时输得不长狠面，这演技不去拿奥斯卡都屈才了。妈，你也喜欢这个演员啊？是啊，这小伙子长得帅，演技还好。我也挺喜欢他的。
听说他为了拍这部戏，提前大半年去体验生活，特别敬业。而且他家里简直醉了，这辈子都没见过像他这么茶的男人。阿晨是个好孩子，潇潇，你们俩以后一定要好好过日子，互相扶持啊！知道了，爷爷。你们俩明天就赶紧去把结婚证领了。晨晨啊，你们俩明天领完证，晚上一定要回家里来吃饭。妈明天亲自下厨，给你做几道好吃的拿手菜。妈，这也太急了吧！听你妈的话，别磨磨蹭蹭的。到底谁才是亲生的？我严重怀疑我被扫地出门了。好的，爸妈、爷爷，我和潇潇尽快去领证。那我们先回去了，你们快进去吧。如果你不想领证，可以不领，我会想个合理的理由，先跟岳父岳母那边搪塞过去。不用了，既然已经走到了这一步，就照长辈们的意思办吧。对吗？今天应付了一天，还好，能应付得来。沐晨，他不觉得刚才那个动作太亲昵了吗？虽然我们现在是名义上的夫妻，但是我们之前可是斗得你死我活的死对头啊！怎么不说话？你为什么会同意跟我结婚，还搞出这么大的阵？我为什么不同意？你高挑漂亮，聪明善良，与我门当户对，无论是哪一方面，都是当老婆的最佳人选，并且娶了你，我就等于少了一个强劲的对手，何乐而不为？被死对头猛地这么一通跨界夸奖，我彻底无语了。但是仔细一想，他说的好像还真挺有道理。既然大家都是聪明人，那我也直说了，我家的生意和你家的，我希望以后也没有任何关联。我们在财产上必须保持绝对的分割。随你。李总，好消息！刚得到内部消息，衡阳的那个重点项目，我们成功拿到了。真的？怎么可能这么顺利？据我所知，这次的竞标对手中，实力最强劲的就是穆氏建筑。无论从资金还是方案来看，穆氏都占有绝对优势。这块肥肉，穆氏怎么可能轻易放过？千真万确，不知道穆氏那边到底抽了什么风，竟然在最后关头突然宣布撤出竞标，所以这个项目顺理成章就落到我们头上了。他们真的撤了？撤得干干净净。我不明白，沐晨为什么要放弃衡阳这个稳赚不赔的超级大肥肉？这根本就不符合他一贯杀伐果断的商人作风。李总，您怎么了？拿下衡阳这么大的项目，您不高兴吗？这个助理是新来的，婚礼时并没有邀请他去，他还不知道穆氏的少东家现在就是我名义上的老公。哦，没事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出去忙吧。为什么要把衡阳的项目让给我们？以你能力能接下那个项目，而且穆氏还有其他的项目可以接，不差这一个。可是我不相信这个理由。若是放在以前，以你的性格，肯定会毫不留情的跟我抢到底，绝对不可能半路退出。以前你是别人的女朋友，但现在你是我老婆。我为什么要跟自己的老婆抢东西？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毒舌腹黑的沐晨吗？就差个汤了，快去换衣服、洗手，准备吃饭。想起这2天吃过他亲手做的2次早餐，还有1次午餐，那味道简直绝了。我竟然该死的有些期待今天的晚餐了。那你先去休息一下，
好好，我很快。这4道菜全都是我最爱吃的。爱吃就好，喝点酒。我晚上一般不吃主食。这味道比我想象的还要好。真没有想到，我们俩作为死对头斗了这么多年，口味居然还挺像的。喜欢就多吃一些。你太瘦了。不好生养吗？当然不是，你一看就是好生养的。流氓！有个陌生号码给我打了5个未接，最后一通才刚挂。我有电话，你听到了也不喊我。请问，他怎么知道你家在这里啊？婚礼那天去了那么多人，总有1、2个不嫌事大、爱嚼舌根的。潇潇，我就在沐尘家门外，我知道你在看着我，你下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想出去？如果你不出来，那我就一直在这里等着。我求你下来，我只是想跟你谈谈，最后一次。可想好了？最后一次，我陪着你。随便你。潇潇，我就知道你终于肯理我了。潇潇，我有话跟你说，这是我们2个人之间的事，他不能在场。张宇一个外人都能在，我老公为什么不能在场？老公，你们果然早就背着我勾搭在一起了。李潇潇，你装什么清高？你就是个贱！你看，你心虚了是不是？李潇潇，你敢说他沐尘不是早就盯着你，处心积虑的挖我墙角？滚！明宇哥，我们先走吧。早点休息。处心积虑的挖墙角，宋明宇的话，死对头。我和沐尘确实是斗了好几年的死对头，可如今细细想来，却透着一股诡异。大学时就不提了，进入商场后，每次我们2家争得你死我活，他赢走的项目最后都是烫手山芋，而我却因祸得福，拿到了更好的机会。还有一次，他当众把我的方案批得一无是处，可正是因为他的刁难，我才发现了1000万级的致命漏洞。1次是巧合，2次是运气，3次、4次呢？他到底是在打压我，还是在帮我？接下来我们分析的数据是。李同学，你刚才提到的第2季度模型，难道不觉得基数设定本身就存在逻辑悖论吗？当时我只觉得他是在故意让我出丑，可现在想来，难道那也是他故意给我解围的？李大总裁，这么急叫我进来，有什么最高指示？燕子，你老实告诉我，大学那会儿沐尘有没有喜欢过什么人？潇潇，你怎么突然问这个？这都多少年前的事了？你别管我为什么问，
你就告诉我有还是没有。我哪知道啊？他那个人整天冷着一张冰山脸，谁知道他心里想什么？哎呀，你现在都跟他结婚了，就别多想了，好好过日子比什么都强。他越是掩饰，就越说明有问题。燕子绝对在撒谎，他肯定知道内情。李总，好消息，天大的好消息！城南那个项目，我们跟慕氏集团争了整整半年的城南项目，我们拿下了。怎么可能？慕氏的竞标方案比我们更有优势。慕氏今天早上突然对外宣布，无条件退出城南项目的竞标，这块大肥肉直接落到我们嘴里了。城南项目利润丰厚，是两家公司今年的重头戏。慕氏那个向来唯利是图的商人，怎么可能在临门一脚的时候把这么大蛋糕拱手相让？这完全不符合商业逻辑。除非他这么做是为了我。燕子，你今天必须告诉我实话，沐晨到底瞒了我什么？我现在真的不方便说，你别再问了，求你了。不行，你今天不说清楚，别想过关。有些事还是不知道的好，尤其是我表哥的。表哥？沐晨是他表哥？电话那头挂断的芒印，像一记重锤狠狠砸在我心上。杨艳竟然是沐晨的表妹，这件鞍马绝对适合你。老板，来一份糖醋排骨。怪不得他对我的喜好、我的尺码、我的一切都了如指掌。原来我最好的闺蜜，我最信任的下属，竟然是他安插在我身边的卧底。挖墙脚，表哥，我需要证据，需要一个能解释这一切的源头。那专注而遥远的眼神里，没有一丝一毫死对头的挑衅与不屑，不是对立的讨厌，这眼神，难道长久以来我一直深陷在他的注视中，却毫无察觉？厂长，今天特意让张妈去海鲜市场挑的。我不能再被动的猜下去了，我要亲自试探他。说起来，今天整理旧物，突然很想重温一部大学时的老电影。哦，什么电影？《月光下的回声》，一部很冷门的法国文艺片，你听说过吗？当然听过，里面有句台词很经典，比如有些人的告别，只是为了换个身份留在你身边。他竟然真的知道，甚至准确无误地说出了里面最冷僻的那句台词。这部电影当年全校都没几个人看过，他怎么可能知道的这么清楚？你也看过？恰好也看过，好像是大二那年吧，闲来无事，在学校南门外那家时光电影院，我一个人去看的。沐晨的回答完美的天衣无缝，连地点、时间都编造得如此具体生动，反倒越是有问题。他就像一个准备了标准答案的考生，急于向我证明什么，或者是在极力掩饰他一直跟踪我、注视我的事实。沐晨，可是学校南门外那家时光电影院，早在大一那年就已经被拆了。毕业很多年了，那是我记错了，那可能是大一看的。好吧。昨晚关于电影院的谎言被戳穿后，我和沐晨之间的空气变得微妙而尴尬。他没有再解释，我也识趣的没有再追问，但那根扎在我心里的刺却越陷越深。明天周末有空吗？爸妈让我们回去吃饭。好。潇潇啊，多吃点儿，看你最近忙的都瘦了，你可算是我看着长大的孩子里最出色的一个了。别人家的姑娘跟你比，那可差远了。谢谢妈，我自己来就好。您别光顾着我，你也多吃点。您这话说的我都有些不好意思了，哪有那么好？说真的，这么多年你真是一点都没变，这倔强的眼神就跟我当年第一次远远看到你的时候一模一样。当年第一次远远看到，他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和沐晨是在大学才认识的，沐家怎么可能在当年就远远见过我？哎呀，你看看我这张嘴，我这记性真是越来越差了。
我们是把你和哪个电视明星记混了？对，就是前几天看的你爸那部古装剧里的女主角，特别像。这个借口实在太过拙劣且生硬。妈，您刚才说您当年到底是什么时候见过？就是，哎呀，那些都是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了，真是我记糊涂了。吃饭，咱们先吃饭，菜都要凉了。妈，您就别说那些陈年往事了。对，不提了。潇潇，赶紧尝尝这鱼。陈年旧事，他越是想掩盖，就证明这里面越是有鬼。沐尘，你为什么要掩藏？穆先生，关于你妈今晚在饭桌上的话，你没有什么想解释的吗？我妈年纪大了，偶尔记性不好，把人记差了，很正常。你不要疑神疑鬼。是吗？把人记差了，连那种看儿媳妇般远远看过的语气也能记差？沐尘，你当我是3岁小孩吗？潇潇，有些事没你想的那么复杂，早点休息吧。好一个没那么复杂！既然你不肯说，那我就自己去查，我倒要看看你到底在掩饰什么。潇潇啊，你要查的这份档案权限设得挺高，我费了好大劲才托人调出来，马上发你加密邮箱。不过我说，你查自己老公以前的学籍干嘛？没什么，只是核对一些以前的旧资料罢了。谢谢你啊，改天请你吃饭。终于来了。华清大学，他竟然是从华清大学转过来的。华清大学可是国内最顶尖的学府，他学的更是王牌中的王牌专业。而我们大学虽然在本市还算有点名气，但跟华清比起来，简直就是云泥之别。一个前途无量、被众星捧月的天之骄子，为什么要做出这种自毁前程的降级转学举动？这绝对不符合常理。说真的，就跟我当年第一次远远看到你的时候一模一样。难道说他放弃华清能转学过来，是为了我？如果我的猜测是真的，那这7年来他处处针对我，以死对头的身份待在我身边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宋明宇控诉他的那句挖墙脚，根本就不是那么简单。沐尘，你今晚没有回家，是不是在躲我？你以为不回来我就不会问了吗？沐尘，明天我一定会亲口向你要个交代。今天怎么这么早就在家？公司那边的事情都处理完了？你想问什么？我想问，一个华清大学的天之骄子，为什么要自毁前程，降级转学到我们学校？没什么特别的原因，那时候家里的生意重心准备转移到这边，所以我就提前过来，适应一下这边的环境。是吗？提前适应环境。可据我所知，穆氏集团的业务是在你转学整整1年后，才正式在这座城市布局的。穆总，你这提前1年的适应期，未免也太长、太超前了吧？沐尘，你不敢说实话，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您好，小快递，同城件签收一下。宋明宇寄来的。宋明宇这个无耻的渣男，都身败名裂了，还寄东西来，企图用这些垃圾唤醒我的旧情，简直可笑。给我吧，我自己处理。可笑，每一件都沾染着，如今看来无比讽刺和虚伪的过往。这是沐尘。原来他当年放弃一切转学过来，从来都不是为了找茬。他那些所谓荒唐的处处作对，根本不是讨厌，而是在用最笨拙的方式掩饰对我的。怎么了？
宋明宇寄来的那些垃圾处理掉了吗？从大二转学见到你的第一天起，我就喜欢你。不仅仅是转学后，我当初放弃华清大学转学过来，全都是为了你。这张照片拍的那天，我本来是想去表白，但是我胆怯了。沐晨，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为什么偏要用死对头的身份来互相折磨？告诉你，以你骄傲要强的性格，如果知道我为了你毁了前程，你会接受吗？你只会逃避。我只能用做对的方式，强行留在你的世界里。只要能看着你，以什么身份，我不在乎。我以为的针锋相对，原来全是爱而不得的伪装，有些太突然了。我需要冷静一下，我想暂时搬回我自己的别墅住几天。好，我帮你吧。谢谢。李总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说，怎么了？我们跟进了1个多月的城南开发项目，最大的投资方刚刚突然宣布撤资。我刚打听到是宋明宇在背后搞的鬼，他跟那个投资方的老总是大学校友。宋明宇，这个釜底抽薪的阴招，他倒是用的熟练。立刻召集所有高管去会议室商讨对策。你说什么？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李总，危机解除了！就在5分钟前，一家海外投资机构突然联系我们，他们不仅补上了所有的资金缺口，还追加了30%的投资，条件比原来优厚100倍。哪家机构？谁批的？对方极其神秘，没有留名字，只给项目负责人带了一句话。什么话？保护好他，别让他烦心。保护好他，别让他烦心。沐晨，除了你，还能有谁？保护好他，别让他烦心。沐晨，他到底在我看不见的地方为我做了多少事？如果我早知道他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我一定不会。燕燕，你一大早怎么弄成这样？小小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憋不住了。小小，沐晨是我表哥，这么多年，我一直都是他安插在你身边的线人，我对不起你。你说什么？你每次加班，他都会提前算好时间，让我给你点好消化的夜宵。你喜欢吃城西那家最难买的泡芙，他每天早起去排队预定，然后交给我，让我装作顺路带给你。你无意中提过喜欢某个小众设计师的胸针，他飞了半个欧洲，都有所有关系才找到，最后却只能让我当做生日礼物送给你。那些我以为是闺蜜间的默契，原来背后一直是他。还有那个城南项目，宋明宇动手的前一天，表哥就查到了。
他怕你烦心，怕你着急，连夜调动了海外的备用资金，就是为了在你发愁之前把一切都解决掉。他甚至为了你去学做你爱吃的所有菜，切过了无数次手，却从来没有机会做给你吃。潇潇，他爱你这件事坚持了太久太久了。潇潇，他爱你这件事坚持了太久太久，太久了。到底是多久？是这枚尺寸分毫不差的钻戒吗？我曾以为是巧合，现在才明白，那是无数次通过杨艳旁敲侧击得来的精准数据。是那些正中靶心的回门礼吗？爷爷，一点心意。我曾惊异于他的心思缜密，原来背后是他对我家人长年累月的默默关注。这项目太无聊了，牧师退出。是他毫无逻辑地退出城西项目的竞标吗？我曾怀疑他另有图谋，可他的图谋从始至终就只是我。那件尺码完美的晨袍，那句脱口而出的“你太瘦了”，我像个彻头彻尾的傻瓜。我把他当成死对头，怀疑他别有用心，可他却在漫长的岁月里，用我不知道的方式爱了我这么久。我不能再等了。穿越了千个万个世界线里。我只想立刻见到他，我要亲口问他，沐晨，这一切到底值不值得？喂，沐晨，你现在能不能下来见我？你等我，我马上下来。快一点，再快一点见到他，我要把所有的话都告诉他。别过来，有车！你小心！小小。别怕，别怕，别怕，我带你去医院。没什么大碍，只是脚踝扭伤，没伤到骨头，休养一阵就好。你吓死我了，李潇潇，算我求你，你再也不能出任何事了。沐晨，我不跑了。哎呦，我的宝贝媳妇儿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妈，您怎么又亲自送汤来了？阿晨，你去厨房把水果洗切了，我有几句提子话要跟潇潇说。妈，您别乱说话，吓着她。怎么，我还能吃了我亲儿媳妇不成？快去！潇潇啊，看到你们现在这样，妈这心里的大石头总算能彻底放下了。妈，这段时间让你们费心了。有些事阿晨一直死捂着不让我说，怕给你造成心理压力。但现在我觉得你该知道了。妈，什么事儿？你是不是一直觉得我们穆家把一半企业重心从外省全盘搬到这里，是一场宏大的商业布局？外界都是这么传的。其实根本不是。当初做出这个决定的时候，整个家族的元老全都站出来反对。因为风险太大了，虽然不是整个企业，但牵一发而动全身，那是在动我们穆家几十年打拼下来的根基。是阿晨，那年他拿着你的一张照片，在他爷爷和我们面前整整站了1天1夜。他求我们给他一个机会，一个能离你近一点的机会。他说，他沐晨的人生规划里，所有的未来都必须在一个有李潇潇的城市里。我从未想过
他竟然做到如此。潇潇，我们赌上了穆家的未来，只因为我儿子说他这辈子非你不可。潇潇，你知道吗？最让我心疼的其实是你和宋明宇原定婚礼的前一晚。那天阿晨一整天没出房门，我怕他出事，就让管家备了钥匙。打开门的时候，他一个人坐在黑暗里，地上全是空酒瓶，桌上就放着一张你的照片。那个从小到大磕破膝盖都不掉一滴眼泪的傻小子，就那么看着你的照片，一边喝酒一边无声的流泪。今天她就要嫁给别人了，我连祝福都说不出。我第一次看到他哭成那样。潇潇，妈求你一定要好珍惜他，因为他为了爱你，真的吃了太多太多的苦。看到你们能走入婚姻的殿堂，我也为阿晨开心。我明白了，为什么他能在1个小时内准备得如此周全。那根本不是什么临危受命的商业合作，那是他真心想这么做。妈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，过去我什么都不知道，现在我都知道了。我一定会好好珍惜沐晨的。沐晨，你这个傻子，真是个彻头彻尾的傻子。怎么连鞋都不穿，脚踝不疼了？啊！沐晨，你还要去睡沙发吗？自从那晚之后，沐晨彻底卸下了所有的伪装，他将那压抑了整整7年的爱意化作了无孔不入的宠溺，试图将我宠成一个生活不能自理的小废物。以后这些事我来。哎，沐晨，你干嘛？我就洗个体子。你的任务就是在这里乖乖等我。穆总，你再这么养下去，堂堂李氏集团的接班人就要被你彻底养废了。我就是要让你习惯我的一切，让你离不开我，这辈子都别想逃。李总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怎么回事？慌慌张张的。无良小三去死！给我亲嘴脸！听说宋明宇和张宇闹翻了，张宇在失去宋明宇这个提款机后，又被资本抛弃，竟然把所有的怨气如毒液般倾注到了我的身上。他想拉我陪葬。李总，公关部电话快被打爆了，连公司的股价都应声下跌。刚才宏达资本那边打来电话，说合作要重新考虑，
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？通知公关部，立刻拟定律师函，同时联系论坛。常规的公关手段太便宜他们了。老婆，别脏了你的手。这2个跳梁小丑交给我来处理，我要让他们永无翻身之日。李总，股价又跌了2个点。再等半小时。等什么？等该发生的事发生。都火烧眉毛了，还要我等？喂，好，李总，反转了，奶狗型男星张宇和张宇地下恋情被曝光了，网友顺藤摸瓜发出张宇和多个男人同时在谈，也就是说张宇才是真正的时间管理大师，他同时吊着好几个男人，宋明玉只是其中一个提款机，网上现在全在骂他，热搜已经反转了。什么？千真万确，还有宋明宇被落实了学术论文抄袭。是你？我说过的，我来解决。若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他们做的那些烂事儿，敢跳出来找死，我不过是替天行道。你怎么都不告诉我？告诉你，还叫惊喜吗？喂，好。李总，宏达资本那边打来电话，向咱们道歉，说要继续合作。怎么不抱一下？这下不骂我多管闲事了吧？谁说我骂你了？那你刚才瞪了我半小时。我那是担心你惹麻烦。放心，脏活不是我干的，我只是让该知道的人知道了该知道的事。沐晨，我们谈谈吧。藏好多秘密，我只想告诉我们的那份婚前协议还在吗？你想说什么？我接受你的过去，那个默默守护了我7年的傻瓜，我也爱现在的你，这个会为我与世界为敌的霸道先生。但是沐晨，我想要的未来是可以与你并肩而行的未来，而不仅仅是被你守护。我不是需要庇护的小女孩，我是李潇潇，是你的妻子。我想和你一起面对风雨，而不是永远躲在你身后。他是生气了吗？现在它不存在了。我们的婚姻从今天起只有一条规则：彼此相爱，直到永远。怎么带我来这里？我们的婚姻有了规则，但我们的爱情还缺一个正式的开始。我想带你赴我们迟到了7年的第一次约会。我以前总坐在这里，因为这个位置抬头就能看见你。你最喜欢坐这儿，每次看书累了就会习惯性的摇嘴头，眉头皱得像个小老太太。1杯加冰的茉莉奶绿，3分糖，去珍珠，对吗，莫太太？原来在那些我独自前行的岁月里，一直有一道目光从未离开。就是在这里，
我看到宋明宇向你告白，你点头答应了。这是你当年弄丢的，我捡到了，一直没舍得还。这个盒子我认得。潇潇，我知道他已经在你的手上待过一次，但那一次是为了你的尊严，你是无奈的，我也是仓促的，那不是我想要的。今天在这里，我想重新把它交给你，没有闪光客，只有我和你。我想抹掉我们那个荒唐的开始，用一个真正的承诺来覆盖它。李潇潇女士，这一次没有交易，没有协议，只有我的真心。你愿意嫁给我，做我沐晨一生一世的妻子吗？找到自己，再相信。我愿意，沐晨，我100个愿意。偷偷欺骗自己，不敢。沐晨，我们去领结婚证吧。真的？真的，我知道你早就拿着我们俩的户口本，一直放在车上。谢谢女王大人赏赐我个名分，谢谢穆太太，穆先生真的好爱你，要一辈子越来越爱你。天走在街边，下个转角能和你遇见，脑海反复语言，包括表情细节，为你心动热烈。这妹子谁啊？笑得这么明艳。像浸润在水里的月亮，纤尘不染。我一眼就喜欢她了，甚至为了她转学。但我太笨，弄巧成拙，成了她口中的讨厌鬼。沐晨，这次多亏有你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他叫我名字的时候，我第一次觉得原来我的名字这么好听，可我还是觉得李潇潇这3个字好听到让我念念不忘，刻骨铭心。来调换你偶尔给的关心，明明是3个人的甜蜜，我却始终不能有姓名。陪你的爱一直很安静，我从一开始就下定决心，以为自己要的是曾经，却发现爱一定要有回忆。